办？再这样下去不行啊！公司会在我们兄弟的手中倒闭啊！老爸，你怎么在这个时候倒下呢？你为什么要昏迷啊？老爸，啊，这个太重不行。老爸，为什么？违章同花顺数10倍。林老师嘞，我听你在放风吹啦！好呀，我的地盘，你敢站吗？哦，你们要上去吗？你们这个，你才不是打的。事到如今，为了维持公司的营运，我只好不择手段了。怎么办才好？再这样下去，公司将会在我们这一带葬送掉的。难不成支撑公司我必须不择手段？可是不行啊！这样子为了支撑公司，我也不能忘了老爸教诲。唉。换你了。老爸，你输5倍啊！哈哈哈哈哈。儿子啊，啊，是时候该跟你讲些道理了。你知不知道，今天呢，老爸就来跟你讲2个字：情义。你懂什么叫情义吗？情义这2个字呢，说起来简单，做起来却是非常难的。首先呢，你不能做不孝的事情，然后呢，你也不能做不好的事情。不好不是台语哦，是 no good 的事情，懂吗？就像你今天打牌呢，怎么可以不让老爸呢？老爸年纪一大把的心脏病，这怎么可以承受得了这种事情呢？你这样输，这样害老爸输，老爸心情就被送，你知道不？你安那就是不孝，也是不好的事情，懂吗？所以说，如果说你想要成为一个更加优秀的人，一定要听从我的指示。而且老爸，好不好？这才是我的乖儿子。好，儿子，你看那2只正在交配的狗，还有狗啊？多温馨的画面啊！屁啦，最好是有狗啦。儿子，你看那天边一朵云，看起来多么的性感，多么的娇嫩欲滴啊！我好想把它当做棉花糖吃掉啊！哎，不对，快下雨了。好吧，既然快下雨了，儿子，我跟你讲，刚才那2只狗交配的行为，就叫做情谊。哦，因为它们不离不弃的。对，2只狗这样紧紧的粘在一起，这就叫情谊。然后你看天边那朵云，它在天空如此努力的苦撑着，没有在天空中飘散，这是什么呢？这也是情谊。原来如此啊！所以儿子啊，情义2个字是很重要的。所以呢，今天这场赌博就看在情义的份上，就算了吧。老爸先走了，情义，儿子，情义呀！情义。我还是不行，不能忘了老爸对我的谆谆教诲。在这种艰苦的状况下，我还是要依照老爸家规，确确实实的、稳稳当当的，以正确的方法将公司支撑起来。
符合我们公司的预算说。这样，这件商品原价50万啊，不过看在我们与贵公司的交情，不惜血本，就卖你30万就好。好，那这样我们订购了，谢谢。这个案子似乎不符合我们公司里的预算。可是，不过我们也有困难呐。这件商品已经卖20万，已经是我们的最低价了。你确定要这么做吗？这样的话，以后我们公司可能跟你们公司会有一些合作上的困难哦。是成本就19万5千了，这样子我们已经没有赚头了，抱歉。很遗憾。是这个月资呀。这个制造成本要不降低，偷工减料也没关系。拿去吧。了解。看起来有点糟糕啊。不过呢，这个产品是很重视机能的，你绝对不可以偷工减料啊。您放心，我们部门买这个的没多少的。这个啊，就是那个敌对经理啊，真是有个圈圈叉叉的，给他死，Go！哎，你已经死了。不行。各位同事，今天找各位来这间会议室，目的无他，就是要选出可以担任我们这个优秀的董事长的候选人。今天呢，我就要来跟大家说，谁到底有这个资格可以当做我的候选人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是这个意思，是这个意思。对啊。呀，这你是如广众票啊！废话不多说，各位观众啊，不对，是各位同事。现在呢，我就要来发表这个重要的时刻。究竟谁那么优秀，有办法继承我的公司？那个人呢，在我不在的期间，把公司管理经营得非常的好，大概有我的1/10的能力了。所以说，我现在就要来公布那个候选人，那个幸运儿究竟是谁？你的肩膀有点张掉，坐好。那个人就是，等一下。哦，等一下啊，好，你慢慢玩。破了。那个人就是优秀的蔡